那今天呢是个阴天哈，带大家看一下我今天做的这个 open house， 其实是我卖的我自己家的房子哈。美国呢一般的经常周六周日的时候会有很多人做这个 open house， 就是大家都可以来参观，就不用和经纪预约，就可以自己来看参观这个房子哈。今天我是1点到5点在做这个 open house， 现在我刚刚把门打开，暂时还没有人进来，我趁这个时间我给大家录一下这个视频。这是客厅，这是厨房，这个是后院，后院在高尔夫球场哈。这个是5600平方英尺，然后楼下有一个套房，有一个书房，然后这个是储物间，这个是书房，这个是楼下的一个套房，大套房，都带四房四浴都带洗手间的，另外加一个书房和一个健身房。那个书房你也可以，如果觉得卧室不够用，也可以改成那个，也可以改成卧室的。啊，带大家去楼上看一下哈，楼上看一下。这个地方有个台球室，这个是有一个健身房。然后这个是其中的一个卧室，就是侧卧，然后也有一个阳台的，景观的阳台的哈，有山景。看一下另外一个房间哈，就是另外的一个房间，其实都挺大的哈。它这个是侧卧，但是侧卧因为面积大嘛，所以看起来还是挺大的。这里也有一个景观阳台的，这个就主卧了，拿这个主卧挺大的哈，还有一个大的那个，也是有个很大的一个阳台哈，阳台很大的，景观的。然后这是洗手间，四房四浴，然后一个健身房，一个书房，这样子。看一下，三个车库，三个很大的车库，前院也很大，前院可以，那院子那里就可以停个4-5辆车的哈。然后那个三个车库其实可以，平常我老公的摩托车也停在那里，可以停到。再看一下，这个是前院哈，前院很大，三个车库。